着眼泪投下他宝贵一票的呢？我们今天特别报道，非常观众朋友的 call in 哦，一起进来讨论一下。最近这几年当中，您到底有没有含泪投票的经验？为什么？我们的 call in 电话是02-8792-9901，87929901。带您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含泪投票的经验，还说其实哦，您每一次投票都可以找到十分符合理想的参选人，花花嘻嘻嘎皮的刀了起呢。今天呢，这样的一个两个小时的时间，我们希望来听听您的心声哦。一开始我们先来看看，我为什么特别把三个报纸找出来，然后让大家来看这个白纸黑字都是王金平冒号这样的一个报道哦。但是今天立法院长王金平讲话了，他说媒体哦解读通通都是错的。那这三大报的媒体是怎么回事？为什么都错了？错的可能性高不高？我们先来听听王金平的最新说法。马王配破局，又传出王金平可能和谢长廷谢王配。你是讲到哪个外太空的话去了？那到太阳上去选好了。会有这样的传闻，恐怕也是因为王金平现在和马英九的关系恶化。前一天在张师大演讲，王金平还当着学生的面自曝他很不满马英九，连战也很不高兴。王金平说，马英九四月找我的时候，我就拒绝他了，而且他那个时候是什么东西，是什么人，是候选人吗？不是嘛，凭什么资格要我跟他搭配？但是民进党实在太烂了，为了让国民党赢，只好含泪投给马英九。如果在2008年不能再重新获得执政的话，我相信不但民众失望，对国家前途啊相当堪忧。所以无论怎么样，还是要投给国民党，所以还是要支持马英九先生。这个一言难尽，昨天那个长河讲那么长的时间，他们问来问去，分段问来问去，根本你就把它这个变成两三句话要把它讲完了，这是不会符合现实的。马王力痕显然短时间内难弥补，显然马王配旁人再敲偏鼓也是徒劳无功。三立新闻综合报道。好，挺王派的立委洪秀柱也提出呼应哦，认为王院长受的委屈，正常人都会不爽。来听听他的最新说法。我觉得党中央可能对于这个王院长的这样一个回应，没有再善意的一个表达哈，比如说你要不分区吗？你来跟我要，你要意思表示，我还在考虑考虑给不给你。像这种啊，任何一个正常的人啊，只要是正常的人，都会生气的。好，你有没有含泪投票的经验？这到底为什么？还有这个，我们看到王金平到底是不是真的有说过含泪投给马英九，是不是真的有这样的一个说法？如果讲这样的话，如何来马王和呢？我们今天都有深入的讨论，请您锁定哦。首先介绍我们的来宾，从我们右手边介绍，请民进党立委王淑慧委员。主持人、各位来宾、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国民党立委蔡正元先生。主持人还有观众朋友，大家午安。还有立宏，陈立宏先生。慧敏，大家午安。我们先让立宏来讲一下好了，现在有节目在模仿你哦，你的心情是怎么样？没怎么样啊，没怎么样，那個、代表你红了，对不对？不，我从来不会这样觉得。只有本尊在我们这边讲的话，不 是代表性的。因为被模仿不没有什么好高兴的啦，没什么好高兴的。对，基本上我会觉得说那个嬉笑怒骂、调侃的成分多于实质的成分嘛。對 好，立宏，我们刚刚这个王金平他特别强调说，其实媒体的解读恐怕是有所偏颇，但今天其实媒体都是这样解读，到底是媒体不对还是王金平？我这样说好了。中国时报记不记得在上个礼拜曾经有个报道，中国时报说用引述王金平幕僚说，其实在五月中旬就已经跟马英九正式回绝要马王配，而且要马英九好好去找人。那为什么到了昨天今天的中国时报又说王金平说为什么他等不下去？那显然单单一个报纸甚至同一个记者写的上个礼拜写的这个到底是王金平已经早就跟马英九说我不要了你去找人，还是说变成王金平本尊说怎么会等不下去，说马英九怎么会等不下去，让他有点堵拦这样子啊、让我觉得说报纸在这里头所报道的东西，他所同一件事情他所呈现的这个他的报道的面向是完全不同啊，你被熊现象哎。好，我觉得事实只有一个，到底是王先排拒马还是马先排拒王？我认为就好像连宋配为什么不配，是2000年以前的连宋配为什么不配，连战说是宋楚瑜不要啊，宋楚瑜说是连战本来就没有诚意要找我啊，好，而且大家后来既然我们到2004年要配了，对不对？那为什么2000年你们不配呢？哦，都说那是李登辉嘛，是李登辉不让我们配，所以我们都不配嘛。事实上大家都很清楚嘛，那时候宋觉得我可以选上总统啊，我为什么要跟你当你的副手？连战觉得要让你这样子的人当副手，我以后总统当假的，所以连战根本不想找宋，宋也不会不配，不想跟连战配，所以连宋不配是因为两个人自己有他的盘算啊，
但是到2004年两个人要配的时候，在被问到理由的时候，大家就怪李登辉比较简单嘛。哦，同样状况，今天王金平跟马英九到底配不配？我觉得当事人的诚意最重要啊。嗯哼。哦，如果两个人觉得不配，那你就不要再互相找理由。嗯。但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你说马王要不要和？王金平今天已经表现出来了，他会含泪投票给马英九嘛？可是我这就是这就是马王和的一个很清楚的这种表态、啊，充满矛盾的一个搭配感。不是，我是说马王一定和。但是是不是要用搭配的形式不一定。可是不是欢花意倒落去，是含泪倒落去。不是，对他也会做出这个帮忙马英九的各种态势。嗯。但是就是说到底这个浮选的动作，这个耕歌有没有高兴的花意来，还是真的是很高兴的帮马英九来耕歌？这当然这是黑喜爷心情嘛，这是王金平的心情了。但是基本上我就认为说，王金平不会脱离国民党。嗯。好，这一点。请民进党的所有人士，对，我都一直在讲说王金平不会脱离国民党，王金平怎么样他都不敢脱离国民党，所以呢，民进党也不要想说，哎呀，王金平你今天带什么人出来，你一定会做总统做十二年，这东主席这十二年，他离开的时候有没有带走什么国民党的人？没几个吧，五六个吧。哎，所以立宏，你的解读算是比较正面的哦。你说含泪投给马英九的意思，就是说马王至少表面上已经和了。因为王金平是一回事，但是票会投下去才是真正的。但是就是说，你耕耘的过程，他也会去耕耘。我相信王金平买可以去耕耘啦、嗯，但是到底这耕耘是欢喜耕，还是你老板在你耕，咱嘛唔知。但是讲到底王金平老板在去耕耘，那会不会影响到整个国民党里头支持马英九的力道？就是说，国民党本土派支持马英九力道，那就不一定了。嗯，阿里北干嘛？王金平这种人哈，也个性公干的，活该。他当啊吗？我觉得他活该了。会走到今天这一招，是王金平个性决定命运呐、啊。嗯嗯。哦，因为他本来就一开始我就说他不可能离开国民党的情况底下，也可以让党中央慢慢在袋子里头慢慢收袋嘛。